我们每周收集一次红盖垃圾桶，每两周交替收集一次黄盖和绿盖垃圾桶。要确保你的垃圾得以收集，请将垃圾桶放在住所外的路边，将示意会标志朝向马路。垃圾桶之间相距至少半米。垃圾桶不要装得太重，亦不要装得太满，要将盖盖好。如果盖盖不到，就即是垃圾装得太满了。不要让车辆、树木或者其他阻碍物阻挡垃圾桶，尽量不要将车停在街边。垃圾收集日前一天晚上将垃圾桶放在门外，垃圾收集后将进行回收或送往堆填区。垃圾桶清空后必须拿回住处。将垃圾桶留在街上会造成安全隐患，阻塞行人路，有可能被偷取亦影响市容。若要查看你当地的收集日期、垃圾分类标准和报告遗漏收集的垃圾，请浏览市议会网站或者致电02-8757-9000。